次远景，这应该就最后了。我们现在有八点呢，血不用钱的。还可以继续学。不够算了。关闭次元井。路呢？这里。又有传送门了，哇！这么远就开丢，感觉又是一波解谜啊！不见了！哦，干！是，突然跑上来。哇，直接扒开，不会痛吗？感觉都痛了。看到我都在跑哎、欸！拜托，让我打一下好不好？林北这个状态，不来敲一下，太对不起你们了吧？是不是？哼，空中坠落。两发要你命，靠北这么会跑是怎样啊？哦，现在这游戏是要毁灭战士啊，一款爽 game 就是了，爽 game 爽 game， 结束吧，结束吧，哦，门开了，终于，这个是让妖灵灵魂安息。还要让什么妖灵灵魂安息啊？什么鬼东西啊？在哪里啊？我为什么要让他们安息？不懂。我来这边不是就是要关闭次元井的吗？这跟安息有什么关系？不明白呀、啊！啊，算了，不明白，乱走看看好了。乱走总会明白的吧？哎、欸，自爆你哦！别啦，大哥！怎么可以那么烦人？哇！我真的生气了、哦！靠！他妈的，在那边唧唧歪歪试试看。
一直在被敲敲打打的，受不受得了？哦，好多东西啊！好多东西好爽啊！我刚护甲值全被他敲光了，妈的！好不容易赚来的护甲值，你要怎么赔我？你要怎么赔我？护甲呢？收集的护甲全没了，一夕之间败光光了。干你老师嘞！哇塞！他从中间伸出来，这个很可以哦。完蛋了，是什么情形啊？干！算了，我要关台也不晚了。好，这个是预录的，这不是直播，我先跟各位讲一下，好不好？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去哪里呢？哦，应该是这个地方吧。今天没有意外，应该是可以结束啊。来吧，来一本。来了，睡觉。这款游戏要终结了。我们要杀爆恶魔最底层的人。找不见了，给我多一点，快给我！哦，这炸弹，我以为是什么东西耶，掉下去吧。还打我！还有声音，我从哪来的？这里？好的，捡完了，往那边跳。哇！吓我一跳。帅，两发打不死我。太靠近啦，差点死啊！那应该是四倍伤害吧？爬嘞！我怎么感觉好像没有什么大战之类的？哎，有了有了，开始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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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什么东西？哎呦呀！痛！伤害很够。哪里啊？靠背啊！抓来啦！哇塞！四倍伤害！死吧！吃我的四倍！哪里哪里？没有四倍伤害了。好，这家伙的弱点就是他的背后啊，这后来才发现的。露出你的尾巴给我干嘛啊？像我刚你是不是？干什么东西？得心应手。喂，别来，对不？干什么东西？呜呼！
出。哦哦哦，会死。残像拳。哇呼呼！来。吧，拜，结束了吗？不是还有一只会隐形的，看到了，结束哦 ，ALC 啊，还好我没有用到那一招，这一招我没用到，这招其实也超强。好了啊，之后呢？哎，这边多出了一条路，是不是？的确是多出一条路，两条路。哦，捡好捡满，大补铁，大补铁，来了。这是什么？啊，这个要安息他的灵魂，安息吧。我们还有两个哎，哇，难搞啊。他指引我们往那边走，这边看见了，就在那个方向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这到现在还打不开，你等一下，明蛙哥。这边。哇！不能让他解放他们，又一波，估计会再打个两场。依照现在这种游戏的流程来看，死掉了，干什么东西？拜！我靠，这个跑过来干嘛？顶伤害的！呀，没咯，这样子，然后帮他的伙伴挡伤害。呀，没咯。呀没呀没，哎呦，哎呦，还跑嘞！你想去哪里？逃跑啊，波比！还逃啊，波比！还逃啊！完了，情况不太妙了，哥们来啦！爽！就是用哥们就是正确的选择啊！有没有？多正确，就是这么的正确，爽哥，为什么都变绿色的 啊不要，强化版，万一照样解决你，管你强化不强化，哎呦呀，我的妈咪，妈妈咪，小啰啰走开哦。这么靠近想干什么？热线你和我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阿布挂了，还有哪里？还有你啊，小王八蛋！好了，干什么？再一发，还没死，那就再一发。三发解决你！我听到什么声音来着了？嫩，哪里啊？在这里啊！好了。
噔噔噔噔噔噔，还没结束啊！冷，获得武器升级哦，我们这边又获得六点了。可是讲实在的，我已经没什么可以升了吧？人生的都差不多啦，就剩这个吧。哈哈，啊不然嘞，就剩那可以升了啊，是不是？哦，走到这边来了，传送门。好了，接下来去哪里？没什么子弹。叮叮叮叮，这里吧。好，貌似是这里没错。我又要把那个灵魂给解放了，这边一个秘密有没有？你看，爽，又一个，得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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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火神炮模型，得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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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，秘密是你，捡好捡满，呜呼，再度解放。然后我们的仙灵又告诉我们方向，哎，来吧，这个位置，好，应该是要终结的吧？我觉得，这应该就准备完结了，是不是？这里，哎呦，绿色火焰，绿色的火焰呢？开门。哪里？我并不觉得哪里开门了啊，而且我听声音的来源好像是从这边来的、欸。哦，果然发现了秘密，还好有带那种环绕音效的那个麦克风，啊、不是麦克风，环绕音效的耳机。啊，就是不会错过什么东西之类的，耶、yeah ！最后一个，哇，在上面好高哦！呜吼吼，吓一跳！小飞物，太多了吧？好多啊！好多啊！好多啊！来呀、啊！来呀、啊！来呀、啊！这边有没有那个核弹发射器的子弹呢、啊？想捡。弄一下保命一下也好啊！打尾巴，不要在那边给我打！丢够了没？啊，你丢够了没啦？一直丢，一直丢，丢不用钱你。太小啦，嫩。GG 斯密达 ，GG 斯密达在那边。嫩，哦，四倍伤害，我们留到后面一点好了，不要太早用。哪里啊？该炸就炸一炸，在那边少啰里七八嗦，少啰嗦。还有吗？不能不要在那边给我玩躲猫猫，又来一波，又来一波。这时候四倍伤害非常的重要，是不是？
感觉要来个四倍伤害了，您说是不是？挂了，好哦。Oh my god！ 十。十，没子弹了。哎呦，我还有子弹，锁定不到敌人而已啊！怎么都是这种烂卡啊？我要大直老啊！完了，四倍伤害没了，终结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哦吼 ！Oh my god！ 非常的危险，传送门，传送之力。干老师嘞！幺三小哦，你去哪里啊？还跑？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哦哦，凶哦！嫩，还来吗？上面马躲啊！剩下的嘞？没了，终于啊！我的天啊！哦，我的天啊 ！OK， 那现在呢？哦，路开了，开第三个了啦！终于啊，终于要开第三个了！哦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爽！哦，这边应该没有什么秘密之类的吧 ？OK， 你直接开了，最后一个解放。嗯，哦，我想说发生什么事了？顶你个心啊！解完了。哇，有女生在笑哎、欸。幽灵，哪里？这边。OK， 没问题。呜呼，哇！关闭仅次元，哇！这女的还在啊，就跟她打了。哎呀，你也太有烂了吧 ！Promised me so much， 你被骗了，你被恶魔骗了，卖给路西法了，哇！哇！要 boss 了吗？哇！啊你啊喂！哇！蜘蛛哥，完蛋了，这怎么打？哈！哈！超会动的、欸。还好，随便砸他都有伤害。Oh my god， 大蜘蛛哥！哦，这个可以拿来抵挡啊！完蛋，我一直被打到伤害。哦，这不是办法吧？撑住啊！哇，完了，这不知道怎么打。后面有一颗，妈的，不解一波给你！哇，直接晕掉呢！
好爽啊！快死了可以吃他这个，哇，爽爆天！我应该躲到上面，砸了脑袋。你脑袋装铅了吗？嘿，对，装铅了，就是装铅了才这样子，吸不吸？哦，打脑袋扣好多血啊！他怕。哦，趁现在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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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你的三弹的两边小蛋蛋，不是，这不是蛋蛋啊，哈哈，小脑袋，小脑袋，哇哇哇哇，尴尬这个。我还有吗？哇，居然没用了！哎、欸，我要吃那个啦，大大！脑袋开始发飙了。重点是我要没子弹了，怎么打、啊？呜呼呼！这个痛啊，这个家伙又有子弹了，很好。试试看，输了，很可以。那什么东西啊！我靠！攻击！嘿，小废物，他是要爆是不是？哇哇哇哇哇！啊！没有什么终结技这样子吗？哦呦哎，终结技！东西给我拿来！哎、欸，没有，直接包红包，拜！哇！死去蜘蛛首脑，你那个脑袋在顿顿顿顿顿顿，下一个是谁？哇！成就，下一个是谁？结束了！哇！哎呦，我们的老大，你赢了，你阻止了入侵，关闭了传送门，都是有代价的。亚金人员 Vega 整个行动，我观察了你的行动，了解你的动机。啊！你认为唯一的办法就是把他们全杀了，一个也不留？也许你想的对，但我们不能让整个行动停摆。没了亚金人员，事态会更糟。我不觉得你会认同。我们可以继续我们的研究，好啊。我并不是坏蛋，我会这么做是因为别无选择。接下来我就要把它给毁了。到此为止，我没办法杀你，但是我不会让你阻挡我。哇，我要去啊！他那居然会变一把武器哦！哇，这么好用，为什么？哎、欸，结束了。下一代的头目会不会是他？结束了、欸，原来那个可以拿来变一把剑哦、喔！哎呦哎呀，好啦，我们这样子单人战役就全部结束了哈，我们已经完成了游戏。那么呢，接下来要是如果有多哈的新的系列，老头应该没有意外，应该会继续玩。
好吧，那么今天影片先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片的，记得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，下方留言或者在我的 NoNo Life 个追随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次有机会盾再见面了，拜拜。